沈先生的车是一辆特斯拉 Model Y L， 去年11月买的，目前开了5900多公里。5月16号，他去余姚的特斯拉维修中心，打算修座椅。他后排有一个顶灯坏了，然后还有一个是第二排右侧的座椅一个异响的问题，就是上下翻走的时候有个异响。它是什么样的异响？是机械件的这种异响呢，还是什么样的异响？他们其实分析出来是一个皮革摩擦的一个哒哒哒哒哒哒的嘎嘎嘎的声音嘛，就是皮革件磨塑料件的那个可能是声音。但也只是猜测，就是钉了一块那个侧面的尾板过来。后排的右侧座椅背板已经被拆下。沈先生说，当天就发现背板两侧各有一处破损。照片对应的地方就是这个饰板下这个角的位置，在这个板里面吗？对，就是我是正常是使用是看不到这个地方的。沈先生说，其实在3月份曾因为同样的座椅异响问题来过维修中心，技师拆背板的时候，同样的位置也有2处破损。他提供了这2次的照片做对比，破损处大小、形状、位置几乎一样。上次他说就直接给我换了呀，没说什么呀。这次就不给我换了，就说他说这是正常拆损。那拆损的话，我认可它是拆损，但是你拆损了得给我更换嘛，对吧？3月26号的维修记录，配件一栏写着第2排背板总成。沈先生说，才刚刚新换的背板这次又破了，他觉得是车辆本身有问题。这个位置就是说不是有2个涡槽吗？因为这个不是齿轮吗？齿轮的结构它是这2个涡槽是刚刚拍摄的那2个涡槽是避开了，就是这2个地方。它可能就这边哪里呢有个这里不是有都是金属件嘛？那可能它这边就是碰到了。就它弹起来的时候，它有一个角度的嘛，它角度的话，可能就会碰到这里某个金属件嘛。那比如说工厂端把这个结构件跟这个配合件去改善掉了，可能就不会坏了。宁波余姚特斯拉维修中心的工作人员留了记者的电话，后来特斯拉方面回复，异响来自座椅皮和塑料件之间的相互干涉，已为客户进行相关配件的保修更换，恢复到了正常状态。客户提到的饰板轻微压痕，在3月到店更换座椅皮时曾提出相同疑问，当时出于新车体验考虑，他们主动提供了饰板的善意更换服务。当时门店也告知，内饰件拆装在规范操作下仍可能会产生细微痕迹，这是由饰板卡扣结构的物理特性决定的，并不影响车辆外观及正常使用。188黄健记者报道。